日本格斗妖精赤井沙喜，撞脸女神林志玲，黑泽良平不会认错吗？世界上的人何其之多，所有人都是长着两个眼睛、一个鼻子、一个嘴巴，因此难免会碰上长得很像的人，俗称撞脸。其实想想也还算挺有缘分的。我们今天就来看看和林志玲撞脸的一个女人。这个人叫做赤井沙喜，是一名格斗运动员，因每次比赛时都穿一些较为性感的格斗服，再者就是外表也很出彩，表现很棒，因此在网络上爆红，被称为格斗妖精。这个名字听起来就很酷。赤井沙喜虽然是一个格斗选手，但是他的外表和职业是完全不符合的。有网友在看到赤井沙喜的照片后，纷纷表示这也太像了，不知道如果林志玲和赤井沙喜同台，黑泽良平会不会认错人呢？很有这个可能哦，毕竟志玲姐姐现在已经是日本媳妇了，相遇的机会还是很大的。